今天不养生，明天养医生。欢迎来到养生之道，我是你们的朋友阿雅。前段时间在公园健身的时候，总能碰到几个身体非常健康的大爷大妈，他们面泛红光，身材矫健，运动起来游刃有余，岁月根本拿他们没办法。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不断提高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重视个人养生，希望达到健康长寿的目的。我们都知道，生命在于运动，运动对于健康长寿起着必不可少的作用。不管每一种运动，都能够帮助提高身体的整体素质，更加有利于健康和长寿。但是你知道最有利于长寿的运动是什么吗？长寿运动排行榜出来了，它才是黑马。大家都知道，锻炼是强身健体的根本，但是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不但需要健康，还需要长寿。如果日常的运动既能够达到强身健体的目的，又能够延年益寿，那何乐而不为呢？医书就给你们讲讲长寿的运动究竟有哪些？近日，世界各国权威部门公布了最新的20个长寿方法，简单易学，可以帮助中老年朋友降低血压，保护心脏，预防糖尿病和老年痴呆症。大家一定要看一看。一、唱歌。美国老年学研究中心通过调查发现，歌剧歌唱家的心脏功能和普通人相比更加活跃，唱歌能使人长寿。二、跑步。据美国《纽约时报》报道，美国一项大样本研究显示，每天跑步的人平均比没有跑步习惯的人寿命长3年，而且每天跑步5分钟就能达到健康效果。三、不要久坐。久坐对于中老年朋友来说是个坏消息。发表在英国医学杂志上的研究显示，每天静坐3个小时以上，人的预期寿命减少2年。四、吃姜黄。有研究结果显示，姜黄一种能抵御多种疾病的强效抗氧化剂。五、减少摄取卡路里。瑞典哥德堡大学日前研究发现，人们减少摄取卡路里不仅有助于延缓衰老，糖尿病、癌症等老年病的发病率就会明显下降。六、吃绿叶菜。国内外多项研究证实，绿叶菜富含大量的胡萝卜素和叶黄素，多吃绿叶菜可以预防骨质疏松症。七、拥抱。据美国《赫芬顿邮报》载文，拥抱能够降低血压，有益于心脏。八、吃花椰菜。美国科学家最近指出，花椰菜除了能预防癌症外，还能够清理肺部的有害细菌。九、睡眠质量。美国芝加哥大学通过研究显示，睡眠质量不好会增加患癌症的风险。十、开心。英国爱丁堡大学等机构研究人员通过对7万人的健康资料进行分析，轻度忧虑者死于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比普通人要高29%。十一、少吃糖。发表在最近出版的美国医学会内科医学期刊上的这项研究称，随着糖的分量摄取的多少，人们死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会明显增加。十二、保持镇静。哈佛大学的研究者发现，在愤怒爆发后的2个小时，人们心脏病发作的风险增加了近5倍，中风风险增加3倍多。十三、饮茶。美国麻省理工学院的研究人员发现，饮茶能够降低患冠心病、中风的风险，延缓衰老。十四、
吃苹果。俗话说，一天一个苹果，疾病别来找我。15，少看电视。澳大利亚研究人员显示，每天多看1小时电视，心血管疾病的发病率就会上升18%。16，跳舞。英国斯特林大学科学家通过调查发现，跳舞可加快血液循环，增加老人脑部供血，预防老年痴呆症。17，吃大蒜。通过研究发现，大蒜中的活性成分能预防动脉粥样硬化和冠状动脉堵塞，降低胆固醇，减少血栓的形成，调节血糖和预防癌症。18，吃坚果。澳大利亚学者研究发现，每天吃坚果，患心脏病的几率可以降低29%，患癌症的几率会降低11%，可以有效降低死亡率。19，护理牙齿。瑞典科学家的研究，牙龈炎症会导致动脉硬化，诱发心血管疾病。20，大笑。日本研究人员通过追踪调查得出，大笑有助于降低血压。挥拍类的球类运动对于我们的身体和精神健康都有很大的益处。在选择挥拍类项目时要注意，乒乓球、羽毛球的对抗性差，活动量可大可小，强度较低，而网球对力量要求很高，对于骨骼变脆、关节僵化的老人们来说，是不适合练习哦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身体也会有相应的变化，有侧重的去选择适合我们的运动，可以达到更好的健身效果。其实瑜伽也是一项非常好的有助长寿的运动，若能够每天抽出几分钟的时间，练一下瑜伽动作，能够大大降低心脑血管疾病的死亡率。瑜伽运动对于减肥瘦身具有非常好的帮助，而且通过瑜伽能够帮助提高身体的柔软度，还能够帮助改善人的生理、心理以及精神状态，让人变得更加的年轻健康。夏天，运动的朋友更多。大家在日常锻炼时，记得根据自己的身体状态适时调整，不要着急过度哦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可以点赞收藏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。下个视频再见。